外感咳嗽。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全科主任医师曹桂琴。今天呢，我和大家共同探讨一下外感咳嗽。最近由于气候骤然变冷，寒冷的空气刺激使人的呼吸道来不及适应，导致咳嗽、咳痰的患者骤然增加。这种咳嗽中医称为风寒咳嗽，肺主气，四呼吸，与皮毛相合。肺以肃降为顺，以宣发为顺，壅塞为逆，而且呢不耐寒热。风寒之邪伤人，皮毛先受之，皮毛受邪则传入于肺，使肺实宣降而发为咳嗽。景岳全书中说，六气皆令人咳，风寒为主。接下来呢，我给大家分享一个病案，给大家做一个病案分析。线上有位女性患者，40多岁，自述患慢性支气管炎已经有4、5年了。只要是气候突变或者是着凉感冒以后，就咳嗽，气管里感觉到有痰，或者是感冒着凉以后，她就出现咳嗽，而且呢气管里总是有痰。1周以前，由于气候变冷，她又外出着了凉，出现呢鼻塞、流清鼻涕、头痛、咳嗽，还有恶寒等外感症状。口服感冒药以后，外感的症状基本上消除了，但咳嗽加重了，是一阵一阵的呛咳，而且呢咳白色稀痰，恶寒不发热。它这种症状是风寒袭肺，内有痰饮之症，用疏散风寒、宣肺止咳的方法调理。我给患者用的是散牛汤和止嗽散加减，在服药以后，让患者喝1小碗小米热粥，微微汗出，驱寒邪于外，疗效显著。外感咳嗽起病急，病程短，常伴有恶寒发热、鼻塞流涕、全身酸痛、咽喉肿痛、喷嚏等外感表症。咳嗽发作频繁，而且急剧，咳声重浊有力，有的咳声嘶哑，咳嗽重的可出现胸痛，痰白而稀薄的属于风寒症，痰黄而粘稠的属于风热症，痰少而且成丝或干咳无痰的为燥热。外感咳嗽为常见病，预后良好，大多数患者呢能在短时间内获得痊愈。部分患者由于时滞物滞，使咳嗽反复发作，咳嗽咳痰或者是伴有喘息，每年发作2、3个月以上的，连续2年以上的，并且呢排除心肺其他疾病引起的，比如支气管扩张、支气管哮喘、肺结核、尘肺等疾病，就可诊断为慢性支气管炎。对于外感咳嗽的预防呢，首先应注意气候的变化，防寒保暖，重点在于提高机体的委外功能，增加皮毛腠理，御寒抗病能力。若有感冒，要及时的诊治。上述我所讲的治疗思路都是因人而异的，具体的症状还要具体的分析。本期的内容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。如果大家还有不明白的问题呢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下次再见。